好意思了。看不上。我真的不好意思了。好，要赞。OK。今年度呢，我们淡江大学的中华商管协会以及淡江大学的商管学会在北区的举办了联合义卖的活动。那今天呢，他们也在淡江大学举办了一场捐赠的仪式。那除了捐赠给彰化家扶中心捐款之外呢，也把这一次义卖所剩下的一个物资全数的分送给几个单位。那我们彰化家扶中心呢，也是其中一个受赠单位之一。那我们今天呢，真的很开心有我们田中的佑生货运公司的萧龙市长的支持，然后他派了回头车的司机到我们北部的一个淡江大学去载运物资。那今天呢，我们也看到了南路社区发展协会的社区妈妈们，他们也拨空过来前来帮忙搬运一头拉骨的物资。那在此我们也要特别感谢彰化家扶中心田中区扶幼委员会的董群宗委员也因为他的一个引荐，然后让货运公司佑生的萧董事长可以这么支持了这一次，这连续四年来都可以免费的帮我们从北部再回来这么一头拉骨的物资，然后让我们家扶中心可以及时的把这一头拉骨的物资生活用品分送到我们扶助的1600多户的家庭里面。在此非常感谢大家的热情相挺，谢谢大家。我们非常感谢中华商管协会及淡江校会及淡江大学这些学生，今年第四次对彰化家扶的扶助，更有现金高达100,000，非常感谢。还有我们佑生货运萧董事长更提出如果再多一步也没有关系。那更感谢的是南路社区这些职工们，大家发挥串联社区的爱心，大家过来帮忙，一大卡车的物资，说实在的，人力需要很多，非常感谢他们的义气相挺在此感谢大家。另外再呼吁，希望大家有爱心的人士及企业，大家来共同发挥，把我们的爱心做得更圆满。谢谢。